Hello，大家好，我是 Jessie。那我们上节课呢，跟大家一起来学习了我们这个 Python 三新特性里面的字符串和字节类型的知识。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呢会给大家介绍我们相应的输入与输出方面的知识，让大家呢通过我们这节课呢，对我们这个 Python 三的输入与输出方面的变化呢，有一个更全面的了解，让大家呢可以呢理解我们这个新的 IO 系统它到底是怎么样的，然后它应该具体的会怎么去使用。好，现在呢，就让我们来进入我们今天这节课呢正式的学习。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我们这节课呢为大家介绍我们的输入和输出，我们的这个在 Python 三上面的新变化。首先呢，我们跟大家讲我们的这个新的 IO 系统，也就是我们 Python 三上面的这个 IO 系统呢，它主要是反映了我们在这个二进制数据，或者说呢是我们的这个字节型数据方面的这个和旧版本当中的巨大差异。那么我们这个旧版本呢，我们可以说它呢是把我们这个文本也好、字符串也好、二进制数据也好，所有的类型它都混杂在一起，然后我们呢可以用任意的方式去读或写。但是呢，我们这个Python 三，我们这个新的 IO 系统呢，它实际上呢，就是把我们，字节型的也好，是二进制数据也好，它呢单独的分离出来，使我们这个编程的过程呢更加规范化。所以说呢，它已经不再允许我们各种类型都混杂在一起，想怎么使用就怎么使用了。所以说，它为了这种我们，这个新的 IO 系统这种规范化呢，所以说呢，它就会强制的用户，如果说我们呢是，写文本的话，或者读文本的话，我们呢一定呢要用文本的模式来打开我们的文件。如果说我们不想使用默认的编码方式，OK 没有关系，那么我们还可以提供其他的可选的编码方式。那么如果说我们对二进制数据呢进行我们的读和写操作的话，那么我们必须呢要使用我们的这个二进制的模式呢来打开我们的文件，然后这样子的话也达到我们一个规范化的目的。那么我们字符串也好，是文本也好，那么我们必须要用文本的模式。那么我们二进制数据呢必须要用二进制的模式来打开文件，然后进行的读或写。那么我们新的输入系统，也就是说我们的读或写系统呢，它呢会强制用户适应我们这种规范化的模式，为了我们的代码呢更有可读性，也为了我们这个 Python 长足的发展，那么这种规范化呢，它呢还是必不可少的。所以说呢，我们对于用惯了我们这个旧的，也就是我们 Python 二的它的这种，输出系统，也就是读或写系统的同学来说呢，那么呢，我们经常可能会犯一种常见的错误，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数据的话和我们这个所要打开的文件的模式的话是不匹配的，因为我们原来全是混杂在一起的，对吧？所以说呢，在这点上呢，也请大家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注意我们这个代码的规范化。那么我们这个常见的错误呢，既然说是我们这个数据和我们这个打开文件的这个模式不匹配，那么它具体的错误是什么呢？我们在这里呢，还是呢通过实例给大家去演示，希望大家呢通过实例呢可以知道，那么我们这个常见的错误呢是什么样的呢？请大家呢一定要注意，要避免类似的错误。还是呢，为了节省时间呢，我们已经给代码呢都给大家构建好了。我们呢给大家讲解一下之后呢，就会直接去给大家运行。那么呢，我现在把我底下代码都注释掉了，我现在呢只让它运行前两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呢就是一个很明显的。那么我打开的文件呢和我呢要写的这个数据的呢，它的类型呢是不匹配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要写的是一个字符串，对吧？但是呢，我打开文件的时候呢，我呢是以我的这个，二进制，也就是说我的这个字节的方式去打开的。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在 Python 三的时候呢，它呢一定会报错误。那么我们在这里给大家运行一下，让它验证一下是不是这样。比如说，我现在呢，给大家呢用 Python 二去执行一下，那么大家就可以看到。OK，那我们这个 Python 二呢是没有错误的，那它的结果是怎么样的呢？大家可以看到，我写到了一个foo.txt 里面。那么我现在呢就打开我这个 foo.txt，让大家看一下，让它的结果。OK，大家看，我已经把这个字符串呢已经写进去了。那么这样就说明呢，我们这个 Python 二呢它是把各种模式混杂在一起的。那么你别管是用什么模式进行打开，你别管是写什么东西，所以说呢我呢是都可以写进去的。那么这个是 Python 二。但是呢，我们这个 Python 三呢就不允许我们这么用。比如说，我现在呢同样的一个 file，我呢用 Python 三去执行一下。
OK，大家已经看到了。那么他在这个地方，实际上他就会报了一个错误。他告诉你呢，他呢，其实我需要的是一个字节型的这么一个对象，而不是一个字符串的，就这么一个对象。所以说呢，他是会报这个错误的。所以说我们这个 Python 3的规范化就在这儿了，请大家一定要注意，这种模式不匹配，那么我们这种方式是不可以用的。那么有的同学会问了，那么哪种方式是对的呢？OK，那我们大家就给大家演示一下。那么，这种方式，它就是对的。也就是说，我们呢要以我们的字符串或者是文本的形式去打开。那么我们同样是往里写字符串或者文本，那么这种形式呢就才是对的。我们同样的给大家运行一下。OK，大家看，那么这种的运行方式呢？它就对了，所以说我们 Python 3呢，一定要强调这种规范化。那我们这个是不是已经写进去了呢？我们呢，还是给大家看一下。OK，它这个也是写进去了，所以说我们这个代码呢，实际上就是已经执行成功了。那么讲到这儿呢，可能又有的同学会问了，那么我们如果说我非要让它以这个二进制的形式，或者是我们自己形式去打开，那么我应该会怎么去把我这个字符串写进去呢？OK，实际上我们这个呢，让它匹配起来，我们还是有办法的。也就是说，我会是以我的这个字节的形式来打开。OK，那么我写往里写应该是以我的字节的形式去写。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用 B，然后呢用这个双引号，我们可以把我们这个特，我们可以把我们这个字符串呢转化成我们自己形式的。那么我们自然呢就是可以以这个字节的形式呢，然后去往里面写了。我们在这里呢，还是给大家运行一下，让大家看一下子。那么我们呢，这个运行结果是怎么样的？OK，大家看，那它的运行结果呢，实际上也是成功了。那么同样呢，它也是把我们的字符串写进去了。所以说呢，只要是我们这两种，我们的这个打开文件的这个模式和我们要往里写的东西，它二者是匹配得上的，那么我们这个呢，是一定会写成功的。OK，那我们呢？刚才还给大家介绍过，也就是我们的编码。也就是说，如果说呢，我不想使用我们的这种编码方式，那么我们可不可以指定其他的编码方式呢？大家可以看我这个例子。那么也就是说呢，我不想使用我现在这种编码方式，然后我呢要使用，我的另外一种编码方式。那么我们用这个 including，然后这个参数我们去指定一下。那么同样呢，它呢是可以达到相应的效果的。我们还是给大家运行一下，OK，大家看，那么它呢，同样呢是运行成功了，也就是说呢，它的运行成功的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它呢是使用的是另外的一种编码方式去往里写，那么实际上它也是可以写的。那么我们想指定不同的编码方式呢，我们只要是使用这个 including 这个参数去指定就可以了。OK，那么我们这部分的实例就给大家讲完了。实际上呢，我们只要是注意这个，打开文件，还有我们往里写或者读东西的时候呢，这个类型它是能匹配得上就可以了。那么之后呢，我们也给大家讲，那么呢，我们的这个读文件或者写文件，也就是一个输入输出流呢，我们除了会使用我们这个 Python 内置的这么一个 open 的函数之外呢，我们也可以调用呢我们这个IO 这个包里面的这个 open 的函数，实际上和我们这个 Python 内置的函数，它的功能呢是非常非常相同的。这个大家呢可以选择性的去使用。同样呢，我们再给大家介绍我们的另外的两种读函数，然后呢一种是 read 函数，一种呢是 readline 函数。同样呢，我们的写呢，我们就是也同样的会有我们的 write 函数。那么这个呢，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呢课下呢自己去练习。那么呢，我们这个 read 和 readline 函数，它主要是用于我们这个内容的读取用的。那么呢，因为我们这个 Python 3当中所有字符串呢，都是用这种 Unicode 的编码方式，这个之前我们在已经给大家讲过了。所以说现在呢，我们还是给大家看实例，让大家感受一下我们这个 read 和 readline 函数它是怎么去使用的。还是为了节省时间呢，我还是已经把我们这个代码呢已经给大家写在这儿了。然后呢，大家呢，可以呢，边看我们的代码，然后呢，我们一会儿呢，全给大家去运行一下，让大家知道呢，我们的这个结果呢，然后它是什么样子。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这个代码，
我们现在呢，就还是一组一组的去给大家去执行。那我们先看我们的第一组，我们刚才说过了，我们这个除了我们这个内置的 Open 函数之外呢，我们也可以使用我们这个LG 这个库里面呢，它的这个 Open 的这个函数，然后呢，我们同样呢，就是可以我们去Open 一定的东西，然后呢，我们可以呢，使我们的读或者写。OK，那么大家可以看到，那么我们呢是实际上是 open 了一个 TST。那么我现在就把我们的这个 TST 里面我们已经写好的东西让大家看看一下。那么我们这个 TST 里面呢，实际上呢是非常简单，实际上是5行 Hello World，大家可以记一下。那么我们这个 TST 里面的东西呢是5行 Hello World，所以说我们可以一会儿验证一下我们的这个程序运行的结果和我们想象的一样不一样。那么呢，我这个地方呢，实际上我就是读取了我的这个，文件里面的内容，然后之后呢，我呢把我的这个文件的内容呢，然后 print 出来。OK，大家可以看一下结果。OK，大家可以看一下，实际上呢，我在这里的 print 这个。F 呢，实际上它呢就是返回来是一个文件句柄，因为它呢已经读取成功了，所以说它这个文件句柄呢，然后实际上呢它呢是一个这种形式的这么一个文件句柄，那么它这个文件名呢，我们要读取的这个文件的名字呢，然后它是foo.txt，所以这个呢是符合我们的需求的，它返回的是一个 F，它是一个文件句柄，那么它的这个名字呢就是我们要读取的文件的名字。所以我们这第一个例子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了。所以说，实际上我们这个，IO 这个库它里面的这个 open 函数呢，它已经起作用了。然后之后呢，我们给大家看第二个例子，让大家感受一下我们这个 readline，然后它的这个含义是什么。我们呢，还是给大家先运行一下，因为这个的东西的话呢，然后它的运行结果呢，也是很有趣的。OK。大家可以看，那么我们这个 open 函数呢，它呢是以我们的这个字节的形式去读取的。那么它读取的这个内容呢比较奇怪，我们不是有5行的 Hello World 吗？为什么它只是读取了第一行呢？那么之后那一行都去哪儿了？OK，所以说我们现在讲我们这个 readline 这个函数，它实际上它是只会读取一行的东西，而且是它只会读取指定一行的东西。我们那里没有指定它读取哪行，所以它就直接呢读取了第一行的东西。也就是说，它呢是逐行读取，它只能读取一行的东西。那么我们要是因为我们这里面有多行，那么我们怎么会让它多行的去读呢？所以说我们在这里呢可以使用这种方式，会让它呢逐行的去读。也就是说呢，我们要使用一个 for 循环，也就是说，我这个 for 循环呢，我呢会取我里面的所有的行，然后呢，我呢用我的这个逐行的去读。所以说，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我们这个是不是加上 for 循环之后，就可以达到我们把所有的行都读出来的目的呢？OK。大家可以看到了，那么我呢就是把我的5行全都读出来了，而且呢，我呢是以自己的形式去读的，所以说它前面就有一个 be，对吧？OK，这个呢就是也是符合我们的想法的。那么之后呢，我们这个 readline 呢，它的这种函数呢，它也是有一种衍生的。它的衍生呢，就是说呢，我如果要这样加 for 循环的话，是不是比较繁琐呢？我是不是可以用一个比较简单的 for 循环来，实现我把这个文件当中所有的行都读出来呢？OK，那我们可以这样去读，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用这个 readlines，也就是说，这个 readlines 它和 readline 的区别就是 readline 只能读一行，但是我这个 readlines 呢，它可以读所有行。所以说，我们用这么一个简单的 for 循环呢，我们就可以读取到我们这个文件当中的所有行。OK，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刚才那个 for 循环和我们这个 for 循环呢，它的出来结果是一样的。所以说，它呢也实现了我们可以读取所有行的目的。那么在这里呢，我们会给大家看我们最后一个例子，也就是说呢，我们的这个 read 函数，我们这个 read 函数呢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函数，它呢并不需要像我们 readline 一样是要逐行的去设置。我们呢想读取它所有的东西，实际上呢我们只是
直接去用一个 read 就可以完成，就是但是呢，它的内容呢，然后相当于呢，它就把我们所有行的东西呢都合成一个字符串，然后去读出来了。所以说呢，这几者的它的这个返回的结果呢，就都是不太一样的。虽然说它都是去读取我们文件里面的内容，所以说呢，这个就要求大家在实际编程的时候，根据自己实际的需要去特定选择最适合自己的函数去处理。那么呢，我们在这里讲，我们呢对于读的话，我们有这么多种形式；那么对于写的话，同样它也有这么多种跟它相对应的形式。这个呢，也请大家自己呢在课下呢可以呢自己编程去尝试。好，那我们这节课呢，输入与输出的我们的这个内容都给大家讲完了，大家可以回顾一下。那我们这节课主要给大家讲了什么呢？一个呢是我们用我们的这个内置的 open 函数，然后呢去读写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我们的打开文件的模式，还有我们的往里写的东西的类型一定要匹配得上才可以。这个呢是我们 Python 3规范化的这么一种需求。然后呢，另外呢，我们也给大家讲了我们的这个Python 3呢，它给大家设置了非常多的读或者写的这么多的函数，那么它们呢每一种的作用呢都不太一样，所以说请大家呢可以根据自己程序实际的要求去选择最适合自己的函数呢去使用。那么呢我们也会给大家呢留一个小作业，也就希望大家复习一下我们这个 Python 3当中呢输入和输出流的相关的函数，然后呢熟悉呢这些函数的用法，并且呢希望大家呢可以手动的去练习。那么下节课呢，我们会给大家讲我们的这个迭代器方面的知识，也很有趣，希望大家呢和我一起来学习。那我们这节课呢，就给大家讲到这里，谢谢大家。